止咳最好的方法不是甘草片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，止咳又化痰，全家1年的咳嗽基本都够用。这可是别人花钱都买不来的好办法。今天您有缘刷到，说明是健康在主动朝你招手，不想你白花冤枉钱瞎遭罪。如果你咳嗽超过半个月，嗓子发痒，总忍不住咳嗽，有痰咳不出来的，都可以试试这个姜胆止咳药，既能祛风化痰，还能止咳平喘。除了感冒、流感后的咳嗽、咳痰，还可以缓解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、咳喘，都记住了吗？